有一位新的盟友加入了队伍，可地狱。在忽悠着我，我变得更强壮了。先祖赐予我力量，我变得更强壮了。我的力量增长了不少。先祖赐予我力量。先祖在忽悠着我，我的力量增。先祖赐予我力量。我变得更强壮了。布卡托斯在忽悠着我。考验实力的时候到了。我变得更强壮了。我获得了新的力量。还没好。我获得了新的力量。先祖赐予我力量。我的力量增长了不少。先祖在忽悠着我。先祖赐予我力量。先祖在忽悠着我。先祖在忽悠着我。我的力量增长了不少。我的力量增长了不少。先祖赐予我力量。我的力量增长了不少。变得更强壮了。
还要等一会儿，怒气不足。我变得更强壮了。我获得了新的力量。先祖在护佑着我。布卡托斯在护佑着我。秘境守卫来了。别把我当骡子。很久以前，我专门负责为奈飞天们开启秘境，帮助他们磨练战斗技巧。秘境中的敌人来自他们记忆中的每一个角落。我们奈飞天是一个非常强大的种族，